你有没有想过，一个没有目标的人生到底有多危险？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，看一看为什么说生命里就得有一个单一明确的目标，这事儿到底有多重要？你看，圣经里以弗所书4章13节就说了，要只等到我们众人都达到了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。这话什么意思呢？其实他就是在告诉我们，作为基督徒，我们生命里最终的也是唯一的目标，就是不断的成长，一直到我们的生命能够完完全全的展现出基督那种丰盛完满的品格。而且这种成长可不是一下子就能完成的，它是个漫长的过程，需要我们持续不断的努力。就像哥林多后书3章18节说的，就变成主的形象，荣上加荣。你看，我们的生命就是这样，一天比一天更像他，从一个荣耀的阶段迈向下一个更荣耀的阶段。所以你看，耶稣不只是给我们指明了一个目标就算了，更重要的是，他亲身给我们做出了榜样。在约翰福音13章15节里，他亲口说，我给你们做了榜样，叫你们照着我向你们所做的去做。这句话的分量可不轻它意味着我们生活里做的每一个选择，每一个行动，其实都有一个最完美的标准可以去效法。那么这就给了我们一个很清晰的衡量标准了，对吧？也就是说，一个真正的基督徒，在他的生命里一定会，也必然会越来越像基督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信仰最核心的标志，不就是与他相似吗？好，说到这儿呢，我特别想跟你分享一个故事。这个故事我觉得特别形象，它能让我们一下就明白，如果一个人光有行动，却压根儿没有一个真正的目标，那后果会有多危险。故事的主人公呢，是一位叫让·亨利·法伯尔的法国昆虫学家。他当时正在研究一种叫松毛虫的生物。这种毛毛虫有个特别有意思的习性，就是它们走路的时候总喜欢排成一条长长的队伍，一直跟着一只，特别守规矩。于是呢，法布尔就设计了一个实验。他找来一个大花盆，然后把一群毛毛虫沿着花盆的边缘放好。他非常巧妙地把它们排列成一个圈儿，让带头的那只虫子，它的头正好能碰到队伍末尾那只虫子的尾巴。这么一来，一个完美的没有尽头的循环就形成了。还没完呢，法布尔还在花盆旁边，就离得不远的地方放上了这些毛毛虫最喜欢吃的食物。他当时心想，这些小家伙走不了多久，肯定就会觉得这样绕圈子太没意思了，然后就会打破队形跑去吃东西。但结果呢，完全出乎他的意料，他预想的情况根本就没发生。那些毛毛虫就好像被设定了程序一样，完全被本能和习惯驱使着，就那么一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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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地不知疲倦地绕着花盆边缘爬，根本停不下来。你猜他们走了多久？整整7天7夜。他们就这么在这个圈子里不停地走啊走，盲目地跟着前面的那只，遵循着他们所谓的传统。最后的结果呢，所有的毛毛虫全都因为饥饿和精疲力竭死掉了，而能救他们命的食物，其实就在几英春远的地方。听完这个故事，你有什么感觉？其实这个毛毛虫的故事它不仅仅是个故事，它更像一个强有力的比喻，因为它恰恰反映了我们很多人的生活重担。你看我们中国的汉字忙，拆开看，左边一个心，右边一个王，心王为忙。一颗忙碌的心，其实就是一颗迷失了方向的心。很多人的生活真的就像那些毛毛虫一样，你看他们每天忙忙碌碌，一周7天都在拼命工作，但到头来呢，好像什么都没做成，收效甚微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们只是在盲目地跟着别人走，跟着习惯走，却从来没有一个真正属于自己的目标。所以这就引出了2种非常危险的生活状态。第一种就是压根没目标，每天就这么随大流，别人干嘛我干嘛。第二种呢，就是目标太多了，今天想做这个，明天想做那个，结果精力被分散得一干二净，最后呢，日子过得乱七八糟，留下一堆没干完的事儿。那该怎么办呢？有没有别的出路？当然有。我们来想一个很简单的东西，
放大镜，想一想它背后蕴含的力量。这个道理其实我们都懂，对吧？如果你拿着一个放大镜在一张纸上来回晃动，那阳光的能量就被分散掉了，晃多久都不会有任何事发生。但是，一旦你把它停下来，固定住，让所有的光线都聚焦在同一个点上，会怎么样？那集中的能量很快就能让那张纸烧起来。这里的关键点在哪儿？关键点就在于，就算你只在2点之间来回切换，你都点不着那张纸。真正的力量是来自于那种坚定不移的只对准一个点的专注。好，讲到这里啊，我们就自然而然地回到了今天我们所要探讨的最核心的那个问题上。你看，没有目标，我们就会像毛毛虫一样在原地打转。目标太多呢，我们的精力又会被白白浪费掉。这2条路都很危险，都通向一事无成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我们那个唯一真正的焦点到底应该是什么呢？其实答案非常清晰，也非常绝对。对我们基督徒来说，生命中只有一个榜样，那就是耶稣基督。他是我们唯一值得效法的榜样，也是我们唯一应该倾注所有精力去专注的目标。只有把我们生命的焦点牢牢地对准它，我们才能真正摆脱那种原地打转的命运，活出生命的真正意义。